我国到底有多少单身的大龄女青年？这估计无法统计。如今的人们看见了一个女人到了一定的年纪，如果还没有结婚，就会被家里的七大姑八大姨想尽各种的催婚。不管他们愿不愿意，父母和亲戚总是能找出一大堆的人来给他们相亲。在老一辈人的眼里，女人就必须结婚，就必须生孩子，不结婚就是一种罪行，而职业大龄剩女则成了罪人。斑马线上，34岁的女律师邱华梅穿过街头，一路来到了婚介所。她是个北漂，有车有房，老家山东滨州的农村。她已经不记得自己多少次踏入这个地方。邱华梅曾经谈过2次恋爱，最近的一次恋爱当中，因为男友不愿意做家务，导致这段感情的结束。她觉得自己的另一半应该是受过良好的教育的，最起码要尊重女性。同时，她还希望另一半能够接受自己不生孩子的要求。婚介所的介绍人听完他的话，很直白地表示，邱华梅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美女，外形上没有办法达标。然后就是她的年纪，虽然邱华梅认为自己的年纪还不是很大，但是在介绍人的眼里，她的年纪在相亲市场里不吃香。况且她还不想生育，而且大部分相亲对象都只是为了结婚生孩子而已。这可能也跟她作为律师一样，性格比较硬，不愿意妥协。介绍人觉得邱华梅这样的条件真的很难找到合适的对象，可邱华梅不想放弃，她不想随便找个男人草草了事。沟通无果后，邱华梅只能失落地离开。她特地去医院咨询了一下生孩子方面的问题，医生告诉她，传统医学上来讲，大于35岁以上的产妇都是高龄产妇，孩子畸形率要比正常的高出5倍左右。邱华梅突然提出想冻卵子，以后找个代孕。但医生明确表示，在国内冻卵和代孕都是违法的行为，而且国内没有保存卵子的地方，想要保存卵子的话就得去国外。一段时间后，邱华梅踏上了回滨州老家的大巴，父亲在村口等待，母亲也在门口迎接。多日未归的邱华梅得到了亲戚们的热情招待，可刚刚坐下，亲戚就问起了对象的事情。邱华梅觉得有些头大，婚姻始终是她跳不过的坎儿。亲戚和父母七嘴八舌地讨论着邱华梅的终身大事，却没有考虑过她自己的感受。姐姐不断地数落着邱华梅，嘴上一直说着大家都是为你好，都很牵挂你，不要那么自私。父母告诉邱华梅，因为她的不结婚，自己在村子里都抬不起头，村民们总是在背后议论纷纷，一句句话语就像刀子，深深扎进了邱华梅的心上。她还试图跟父母解释，结婚没啥好处，还是单身好，要那个孩子干什么呀？姐姐说的话越来越难听，她终于情绪失控，骂起了脏话。你是不是上学上傻了？你都30多了还不结婚？不结婚就永远不能幸福？你老了谁来照顾你？类似于这样十分强硬的价值观判断几乎不曾中断。邱华梅躲在房间里哭了很久，也许她并不是不想结婚，而是不想将就。她跟家里人始终隔着一座大山，家里人无法理解她内心的想法，她也没有办法解释。待在家里的邱华梅帮着家里在田地里忙活，父亲为了犒劳女儿，在厨房里给她包着饺子。一旁的物品上方堆放着给女儿出嫁时用的棉被，棉被已经放了6、7年了，母亲一直该旧的，舍不得用这些新的棉被，她总是盼着女儿哪一天能够嫁出去。吃饭时一家人都有些沉默，一口口地吃着饺子。这时母亲开口，她还是希望女儿能把婚姻大事给解决了。对于父母，邱华梅始终感觉愧疚，母亲的语气几乎是哀求，邱华梅也是没有办法。回到北京之后，她降低了自己的要求，在婚介所的介绍下，邱华梅再次见到了相亲对象，是个 IT 男，两人是老乡。谈话的过程很顺利，两人都聊了很多，从家庭到工作再到生活。邱华梅还是要求另一半不要有那么严重的大男子主义，要尊重女性，甚至尊重女性生育的自由，就是不生。但对方却表示自己希望在婚姻里能够占据主导地位。听到这句话，邱华梅知道这次的相亲失败了，但她还是没有放弃，陆陆续续的又找了几个相亲对象，无一例外全都是要求生孩子。邱华梅的相亲全部告吹，夜晚霓虹闪烁，她看着成双成对的人羡慕不已，嘴上虽然总是说着单身万岁，但心里看到其他的情侣却总不是滋味。每当这个时候，邱华梅就会一头钻进酒吧，在舞池中和陌生人激情共舞，只有在这里她才能短暂地忘却世俗的烦恼和忧愁。内心苦闷的邱华梅找到了心理医生诉苦，她将这些年的遭遇全都告诉了医生。她说，在中国的长辈看来，只要不结婚，那就是个不正常的人，任何人都可以说你，四面八方全都是嘴。我想过一种生活，没有这种声音的生活，就像是以前中国女人裹小脚一样。中国人现在的鞋子就是小了1号，你脚多大都得钻到那个鞋子里。
但对于自己这种脚大、喜欢到处乱跑的，对于自己的未来和人生还有很多梦想和期望的，我就觉得我的脚太大了，穿不上夹脚。为了对抗这些，我必须不停地奔跑，不停地去战斗，纵使那里有千军万马。秋花梅说的声泪俱下，她这些年受的苦不是3-2句话就能够说得完的。对于这样的人生，她已经忍耐到了极点。最终她做出了一个勇敢的决定，去法国留学，继续攻读更高的学位。这一决定遭到了家里所有人的反对，可他们还是拗不过强硬的秋花梅。一段时间后，父母妥协了。姐姐虽然之前说话很难听，但得知秋花梅要出国之后，还是决定资助她一些钱，不是很多，但足够她生活一段时间了。母亲不断地嘱托女儿，到了国外之后要千万小心，出了事情要找警察帮忙。秋花梅都一一答应了下来。父亲单独地跟秋花梅谈话，女儿一直是他的骄傲，你为我增光了。感人肺腑的话语再次让秋花梅潸然泪下。临行前，秋花梅的双眼饱含着泪水，父母也舍不得女儿离开，他们只希望女儿能够在自己有生之年结婚成家。秋花梅缓缓地走过家门前的那条小路，父母一直跟在身后。上车之后的秋花梅还是忍不住打开车门，拥抱了父亲。父亲这些年饱经沧桑，秋花梅也不是没有看见，更不是不知道，因为自己的原因，让父亲忍受了不少闲言碎语，最后的千言万语都化作这个拥抱，一切尽在不言中。告别了家人之后，秋花梅看着家乡的那条小路渐行渐远。与此同时，北京的一座电台里，28岁的播音员徐敏完成了一天的工作。回到家的她化好了妆，来到了相亲会。相比于其他大龄剩女而言，徐敏的年纪并不算大，但父母比较着急她的婚姻大事，也就催得很紧。从小到大，身为北京人的她都会听从父母的安排，是一个十足的妈宝女。这次相亲也不例外，她希望自己的另一半阳光、活泼、开朗。相亲会上，徐敏和一个小伙子聊得很开，对方是黑龙江人，没有北京户口，对方年纪还没有徐敏大。带来相亲的原因和徐敏一样，家里催得紧，家长们总是比孩子还操心他们的婚姻大事。简单的聊了几句，徐敏觉得两人还算合得来，于是双方交换了联系方式。第二天，徐敏向父母汇报了相亲结果，她觉得那个男孩还不错，两个人可以试着相处下去。但父亲有点不放心，他提醒女儿，现在外面有很多骗钱骗人的，她一定要小心。母亲只关心那个男孩是不是有北京户口，如果不是北京户口，那就不要处下去了。徐敏听着父母的话，止不住的点头。之后，徐敏和男孩约了一顿饭，两人虽然很谈得来，可母亲却不同意女儿跟没有北京户口的人交往。这场感情终究不欢而散。闲暇时间，徐敏会来到北京公园的相亲角，在这里寻找合适的另一半。这些大叔大妈们会把自己子女的个人信息以最简单粗暴的标签展示出来。她现在有了一个母亲强加的硬性条件，北京户口。在相亲角失败后，徐敏开始在婚恋交友网站上筛选相亲对象。首先，工作和长相必须符合自己的要求，还要有车有房，至少家境不能比自己差。如果是农村家庭，那是坚决不能接受的。总之，就像在市场上挑菜一样，其实这大部分的条件都是他母亲给定的。母亲从小就掌管着徐敏的一切，只要相亲对象有一点没有让她满意，那这段感情就宣告吹了。心理医生让徐敏回忆一下从小到大对母亲最深的一个印象。徐敏讲起了往事，小的时候有一次没有听母亲的话，母亲直接将她扔在了原地，自己回了家。从那以后，徐敏就害怕被抛弃，对母亲提出的要求是百依百顺。她对婚姻的选择更多的是要满足母亲的心理期望。徐敏说的声泪俱下，心理医生觉得婚姻应该掌握在自己的手里，不应该一直听母亲的安排。毕竟徐敏已经是一个成熟独立的女性了，有权去管理自己未来的生活。回到家里，徐敏和母亲聊了聊，可母亲却说，当初自己和他爸的婚事就是姥姥一手安排的，父母之命，媒妁之言，自古以来都是如此，这也没有什么不好的。但徐敏已经决心做一个自强自立的女性，她让母亲不要掺和自己的事情。听完这句话，母亲一直冷着脸。母亲的强势和冷漠让徐敏的情绪越来越难以收拾，她觉得母亲有时候太不尊重自己和爸爸的决定了。徐敏说出了一句气话，我真的有的时候我就觉得我爸干嘛凭什么找你呀？我爸干嘛要找你呀？这句话点燃了母亲的怒火。母亲认为自己给她买房买车不是来让她对抗自己的。母女俩大吵了一架，母亲摔门而出，只留下了徐敏一人暗自神伤。对于未来，她很迷茫，自己未来到底该如何走，
要不要摆脱母亲，也只能看他自己寻找最后的答案。第3名主人公名叫盖奇，36岁，是一名大学的教授讲师。据他自述，早年父亲得了帕金森，治病花光了家里的所有钱，最后父亲还是去世了。也正是因为需要照顾父亲，所以盖奇的婚姻大事一直没有提上日程。她有一个小她几岁的男友，盖奇来自广东的大城市，男友则来自农村，一个高学历，一个低学历，看起来门不当户不对的两个人走到了一起。盖奇始终认为，两个人的关系或者是婚姻的稳定性跟年龄和学历没有直接挂钩，婚姻需要双方互相扶持，共同前进。男友也并不介意两个人的年龄差，他只想和盖奇共度一生。不久，盖奇和男友结婚了，她身穿嫁衣，忐忑地等待着老公的到来。很快，老公手捧鲜花走了进来，他单膝跪地，对盖奇宣读爱的誓言。之后，盖奇入乡随俗，回到南方的老家完成婚礼。农村里礼炮阵阵，热闹非凡，亲戚们夹道欢迎。婚礼上，盖奇的心情非常的激动，她用最简单的语言将所有的爱意表达了出来。结婚不久，夫妻俩便返回广东生活。1年之后，盖奇就生下了一个女儿。夫妻俩一直操持着这个家。身为教授的他，在讲课时也会传授自己对于婚姻的经验和看法。盖奇表示，他非常尊重那些能够站出来为女性权益做斗争的人，但同时他也希望女性能够承担和男性一样的义务，不能总让男性去搞定房子和车子，女性也应该付出。毕竟婚姻是两个人一起生活，共同为对方付出，婚姻才能够长久。显而易见，《剩女》这部纪录片向我们昭告的是，语言暴力已经全方位地渗透进了我们的日常生活，而性别政治也在不遗余力地左右着公共叙事。社会性别权利关系被悄然镶嵌在了一个个媒介机构和媒介产品中，两性地位的二元对立状态也因此被搅动得更为畸形和无脑。很多人估计都或多或少地受到了家里亲戚长辈的催婚，催婚的方式五花八门，几乎每天都能够听到。老一辈人认为，只有结了婚生了娃，生活才会安定，但这和现代年轻人的观念有着很严重的冲突，两边隔着一座巨大的高山，无法沟通，也无法理解。影片拍摄于2015年到2017年，如今的邱华梅在法国进修完成之后移民了德国，在那里她顺利的结婚生子。生活到了一定的程度就会顺其自然，每个人都会结婚，这个结果无可厚非，但年轻人还是希望自己的婚姻能够自己做主，毕竟未来只有靠自己走下去。本期的故事就到这里了，关注北极呀，下期再见，拜拜。